版新歌庆功记者会，找来陈梦辰、乖乖、子子、新雅、女生吉玛吉来助阵。但被问到最想和谁一起去旅行，他的回答是这样的：一定要现场的吗？对对对，就是那五位。可以都带吗？不行不行，只能带一位。嗯，很难选呢，选不出来，可能要那个宝贵一下，要投一下那个骰子。对啊，我觉得每个都可以，不会太贪心。而子子也透露，两人因为鱼摆结缘的，还大爆私下的 KU 炒门骚。我们是录娱乐版中版的时候认识的，是玩游戏。对，那时候就觉得哎，好特别有缘，然后聊得来这样。就是我平常太讲话，然后他就很活泼。你觉得 KU 是个什么样个性的男生？我觉得他是一个很闷骚的人。对，因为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他就是很安静，然后不太讲话。然后后来比较认识之后，就有可能一起朋友一起吃饭啊，就发现其实他还蛮有趣的。他就是一个内向，但是心里很活跃。外冷内对外冷。